哇，怪没够迟到啊！甲你教是一个，后盖你才乖，嗯？你咱讲过，咱的代志绝对袂影响到我的家庭。在外求，我去对你帅气面，那无我倒对你客气。你敢真正无要紧？那看起来失神失神的。阿婆，我送你去病院检查一下。唔免啦。哎，先无要紧。那是脑震荡是蛮重，我的车在头前，我送你去病。唔免啦，一定来。来，起来。你叫什么名？住伫倒位？我叫吴伟哦，住伫木栅。那呢？你的金融卡密码？我的金融卡密码是0225。真的？你妈妈这是没送啥？嗯，没办。你无水，他可无派去。安尼我就放心了。麻烦你顺路载我回去。嗯。咱有两点半，即马是2:35，你伫倒？这个5分钟尔，不是5、30分钟啊，大惊小怪。咱的关系需要绝对的互相信任，我必须来确定，咱的有所你拢有做到，我才能放心。原来你教授烟袋外表之下，有一个老古板的个性。你敢讲你的教授是老古板？上辈当得着。好啦好啦，我也快袂阁迟到啊。甲你教是一个，后盖你才乖，嗯？今麦学生拢唔知虾米叫做尊师重道的着，迄得看状况啊。昨下我爱你陪我出去，你拢唔肯，应该就是出外的人，是你才对。我哪有可能逐天陪你？阮某会气坏。我记得咱讲过，咱的代志绝对袂影响到我的家庭。你明明就会当两边拢按来吼，只看你有心也无心尔。昨我拢予你放鸟啊，我的心早就已经醉狗狗。好，算你有道理，你是安怎？你嘛要予我处罚？你是要安怎处罚？我爱你，替我做一件代志。过来换所在，刚需要叫你麻烦。